戒指的形状。12点了，今天要穿哪一件出门？嗨，大家，今天是12月31号，今天是跨年了。然后其实呢，今天也没有要干嘛，但是我就想说，因为我好像都没有跨年的时候跟大家一起拍个 vlog， 所以现在是我看一下晚上几点，现在已经6点13分了。然后因为我前几天，可能有1个月吧，反正我在 Boga 买了2件帽 T， 然后还有1件毛衣，就是那个羊毛大衣这样。然后就是我很惊喜的是，它今天早上到了。我觉得 Boga 的老板娘真的是还蛮用心的，因为她都会想要让大家在节日，比如说圣诞节还有跨年的时候穿到。然后我今天早上我就收到了我的帽 T， 然后昨天晚上收到了我的羊毛大衣，超开心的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想要来跟大家开箱一下。然后等一下，因为我哥他们在店里烤肉，但是其实我没有跟他们一起。我今年还是要跟我男朋友一起度过，就是我们要很简单的在电影院一起度过这样。但是我等一下还是会去找我哥他们玩一下。我们现在开箱，然后我买的帽 T 呢，就是一件是蓝色，一件是这个莓果色的，我都还没打开，我们来一起开。我们先来开这个莓果色的羊毛大衣，我昨天就有先自己开了，我觉得很好看。它里面是有一点点刷毛的，这个好像他们今年的新的颜色。今天要穿哪一件出门？然后还有一件是这个蓝色，这个好像也是他们新的颜色。其实他们有出还蛮多基本的配色，但是因为我比较喜欢这种有点活泼的颜色，然后我的尺寸都是 M， 因为他们好像有说 M 就已经是比较 oversize 了，然后他们这次有出 L， 但我觉得应该是不需要穿到 L 吧。好，那我就穿穿看好了。我今天其实我还蛮想要穿这个粉色，换上了就是长这样子。然后它其实长度没有到很长，就是它的衣长，所以如果它是刚刚好盖过我的屁股，但是我只要举手干嘛的，它就会往上跑。然后袖长是比较长的，但如果跟我一样喜欢遮屁股的话，我感觉可能拿 L 会比较好，因为但我是觉得，对啦，是它这个 M 确实是比较大，没错，但是它这个衣长的部分，我自己是觉得有点太短。我要出门了，我还是把上面那一件帽 T 换掉，因为我觉得颜色没有很搭我今天想要穿的这一件大衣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上衣，上衣是 COM 的，我觉得这件衣服很好看，它是针织毛衣，然后它好像还有灰色。然后我买的是这个奶白，我每次穿这件出门，我都很想要带一个围兜兜，因为我真的很怕这一件会脏掉。然后它里面是做这种故意有车线，它车线是蓝色的，我自己觉得很特别。然后这一件大衣就是 Boga 的，然后裙子是 Mobon 的，我里面就是还是穿了一个裤袜。我出门了，我跟你们讲，我们家这一条真的是。虽然有灯，但是看起来还是都很黑。还先排这里，热身一下。我要走了，没有啦，我要去做捷运，因为现在还太早，所以我哥他们其实还没开始考，所以我就想说小无聊，我就先走了。他们都说我穿太多了吧？但是我觉得应该会很冷啊。社长，今天人超多的，我要坐车到南港。我现在到南港了，然后我坐在户外区等我男朋友，因为他今天早上还蛮早起床就上班了，然后我想说那就不要叫他来接我，我自己坐车来，所以我现在在等他过来。然后我本来以为餐厅都很多人，但是我刚刚去看那个我们像是铁板烧，
根本就没什么人，所以我想有点失算，所以我现在就在等我男朋友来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吃饭。他说12月31日都满了，要现场后位。有人问啊，我们又来吃大户屋，我们点了一杯黑糖豆浆。很难喝，没有，我刚刚没录到啦。来拿电影票，好久没吃吉拿棒。我们买到最后一只，不然要等很久。嘿嘿，我们今天来看金牌特务。我们看完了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，但是有点小复杂。然后我们出来也很多人都说很好看，然后还有人说比蜘蛛人好看，但我个人是觉得蜘蛛人还是比较好看啊。你觉得呢？蜘蛛人比较好看。对。下雨了。但是大家一起跨年就感觉很好玩。现在已经59分，哎，你要不要看一下12点了没？还没，不知道这边看不看得到烟火。12点了，有声音，我现在有人叫哎。现在有叫声音，没什么屁用，应该放。啊，我们看不到。哎，有声音耶。被挡住了啦！耶！都被挡住了，看不到。那我们应该是看不到。太冷。哇，我们去年每一年在西门町都会看到，然后我们第一次跨年跑来这边。是吗？我去年有时候都在电影院里面。哦，对，我们好几年每一次就是过12点的时候，我们有吗？啊！我们只看到光。我们去年每一年，几乎每一年，我们那一年看，我们几乎每一年都在12点都在那个电影院度过。我记得有一次，那个电影院店员还问我说。那你这样子不会过到12点哦。我们只看得到光。好啦，我帮你擦啦，你很烦呢。每一次下雨都这样。他累累，他等一下要去买红牛喝。锐步。现在锐步好像是蜘蛛人的那个包装，好像是。看，他为了这个七龙珠不买锐步，这看起来就没用。我们现在在饶河了，我们真的好爱来饶河哦。记得我们上次来是吗？哪里忘了？什么？没事，不是，你可以说啊，可不说。这间粉肠是这间，看到了。我们每次来饶河都只吃这一间粉肠，它旁边开了一间粉肠店，但我们从来没吃过。
我为什么要买一台车给你？因为我当你司机啊。有人考到驾照了啦。对吗？嗯。你买一台车，我当你司机。我不要，我才不要买一台车给你。我们在敦北的IKEA，我们好久没来，因为他之前不是说关门了嘛，然后他现在好像要开了，但是我不确定有没有什么家具。关门的不是这家吧？关门是这家啦。关门是内湖的，你靠腰啊！白痴哦！他是关门之前关门是这间，然后他后来又开了，还那么凶，还那么凶。因为我想要看看我的柜子，我的那个保养品的推车有点小坏掉了。你给他不知道是拉面公子？啊，他比。他帮我把口罩拿下来了。是哦。我最喜欢排队，都会忘记拍，买了根本就看不到。我买了床单，但我这个一直歪歪的。那你晚上去哪？我们来路易莎玩 Switch。哦，你挺好的。我那种真的忘记带，好讨厌！我都忘记，你都不提醒我。用这个，哎、你有看到吗？你们，我还是我们蹲下，不要，过来，这个。这才是要去的，不是啊？这才是要去的啦！还在干嘛、来往这，你他妈的！你干嘛？我们不是要接这个吗？我们先抬这个啊！为什么要抬过去啊？哦，是哦。不是，那我们就一起切，我们都拿起这个。我们先那个，我们先抬好不好？拜托。那我们都拿起。来，我们先抬。哎，你干嘛不放下？啊？放下。哦，我们这样子直接蹲下来不就可以接了吗？它那个不是单夹，那个锯子。啊，不是一样？不一样，好，我来试试看。继续啊。没有按他刚刚说的那个东西要怎么看？不知道。刹车哦，我会甩尾哦。还干嘛甩尾？宝贝，你智障吗？你才他妈智障啊！过来这里啊！你不要再跑那边去了。宝贝，这个砍的地方在这边，那个锯齿在。耍傻逼。宝宝，这个不是那个锯齿，那个这样子的形状在那边。好笑。一次砍完。好的。你不要再绕，你就给我在那边。15棵树啊，这个是要怎么砍呢？要炸药？我们有炸弹。那怎么用？我们来吃拉面公子。我觉得盐味的比较好吃，但他都吃酱油的。在这个一手私房红茶隔壁这边。年有余。我们吃完了，真的很好吃哎！我很推荐大家吃盐味的，因为我一开始吃酱油，我大概吃2-3次，但我都觉得还好。但是我上次想说，那我吃吃看盐味，哇，太好吃了！而且它盐味也是很浓厚的那种。那名叫清汤的，没有，它那个汤真的是很，不知道是为什么是煮肉还是干嘛，反正就很油，对不对？它那个汤就很油，然后很好喝。好好吃啊！很好喝。但我自己比较喜欢盐味的，但它都是酱油，我不喜欢酱油。